Learn Penang Hokkien, Part 8, School Subjects. 華語、北京話、北方話、普通話。華語、北京話、北方話、普通話。雲南話、雲南、雲南話、雲南、雲南話、雲南。英語、英文、紅毛話、紅毛。英語、英文、紅毛話、紅毛。歷史、歷史、歷史。地理、地理、地理。體育、運動、體育、運動、體育、運動。畫圖畫、美術。畫圖畫、美術。科學、科學、科學。物理、物理、物理、物理。生物學、生物學、生物學。化學、化學、化學、化學。成語、成語、成語。道德教育、道德教育、道德教育。數學、數學、數學、數學。Thanks for watching and remember to subscribe. 感謝收看了，會記關注這頻道。